想不到你这么单纯，还相信流星许愿。我原本是不信的，但是我遇见了你，我信了。你看，我们像不像流星？穿越了数万亿光年，才终有机会相见。只可惜，流星总是转瞬即逝的。本以为你们俩的画风会是成人向的，没想到却走起了纯爱路线。唉，只可惜了我那些装备。嘿，我觉得祁东一定很喜欢你。他一定觉得未来和你有很多时间，所以才不急于一时。不过悠悠姐，你不在的时候，阮一来找你了，3下5除2，他就套出了我的话。他知道你和祁东谈恋爱了。悠悠姐，你别怪我好不好？我怪你干嘛？我本来也没打算隐瞒的。干妈可是我最亲近的长辈，我当然希望能够得到她的理解和祝福啦。只不过我一直都没有找到一个合适的机会和他说。可是他知道你们谈恋爱后，很生气的就走了。悠悠姐，你怕是要负荆请罪喽。干妈那个人刀子嘴豆腐心，我只要好好哄哄她，她会原谅我的。一闻就知道是我最喜欢的虫草花鸡汤。你还来干嘛？当然是来看望我最美丽、最温柔、最善解人意的干妈啦。你还知道我是你干妈？样样不跟我说，事事都瞒着我。我这不是来给你赔罪了吗？我给你带了你最喜欢吃的点心，我一大早排队去买的，你快尝尝。你说说你，这么多的大好青年你不选，偏选仇人的儿子。干妈，你不是说过对付敌人就得打起12分的精神吗？祁东的身份你也不是不知道，他跟我一样痛恨安国轩，我们目标一致，都是要让安国轩为他的所作所为付出代价的。你就记住这一句话了。但是干妈要跟你说，人心是很难测的，再亲密的人都有可能背刺你，知道吗？我相信祁东，我们不仅是恋人，还是可以把后背交付给彼此的战友。东哥，我按照你的指示查了宁海广场项目的每个环节，的确存在问题。他们开工所动用的水泥 C25 混凝土的强度只达到了 C15 混凝土的强度，是原设计强度的60%，存在严重的安全隐患。我还查到了阮碧对宁海广场项目非常感兴趣，暗中走访。若是他发现了水泥存在问题，偷偷举报，想必东哥也会受到牵连。你打算怎么办？
我们3个人打下的江山，凭什么让尤震一个人给霸占了？是啊，忍了这么多年，现在终于有个机会把这个绊脚石给清除掉。就这么干的。谁让你进来的？怎么，我不能进来吗？哎，这小子看着跟珊珊年纪差不多啊。哎，是你的儿子启东啊？你刚才都听到什么了？我全都听到了。这鞋太旧了，明天给你买个新的吧。我听到的东西，应该不止1双鞋吧？我这个儿子有点意思，看这个模样和这神情，确实是你亲生的。说吧，还想要什么？我妈妈现在在人民医院，癌症要做手术，手术费4万元。没问题。不过你又少了，我给你10万，这样你妈妈后续的治疗费就有着落了，包括以后的护工费、营养费，我都包了。我话还没说完呢，我不仅仅要我妈妈的手术费、治疗费，我还要未来10年的生活费、学费。哦，在你开的数字后面再加个0，不过分吧？哎呀，可以啊，小年纪就知道跟老子讨价还价了。不愧是我儿子，我可以答应你。不过，刚才听到的话，给我烂在肚子里，半个字都不许动，否则你跟你妈妈。停交。哪里来的录音？高珊珊发的。东哥，这录音假的吧？这个录音是真的，而且我想，高珊珊应该也发给悠悠了。高珊珊已经知道悠悠的真实身份了。安国轩早晚会知道你的真实身份，时间不多了。我也真没想到，当年的事，祁东也参与其中。你还会觉得他是你值得托付后辈的战友吗？那高珊珊的真实目的就是离间你跟悠悠啊！现在看来，我倒觉得他是随时会背刺你的敌人。干妈，你知道吗？祁东曾经不顾性命的救过我，他利用过我，却又帮助过我。我相信祁东这件事情一定另有隐情的。那天在宁海广场工地，悠悠不惜铤而走险，也要从高珊珊手里抢夺录音。我想高珊珊那天就有所怀疑，后来安国轩利用尤震去试探悠悠，让高珊珊的怀疑得到了印证。那你为什么不找到高珊珊，拆除这颗录音定时炸弹啊？反而放任它引爆？我原本不想瞒着她，只是没找到合适的机会。也许他对你的感情是真的，但他对你的隐瞒也是真的。祁东是一个私生子，是在底层厮杀的。当年他为了往上爬，不但认了安国轩这个爹，还拿陷害你父亲的事情威胁他。他那颗狼子野心，绝对会超过对你的感情的。你早晚会成为他上位的棋子。可是东哥，你那会儿还小啊，你这么做都是为了母亲。你好好跟悠悠解释解释，他会明白的。不，我了解祁东，他不是那样的人。你有没有想过，你了解的祁东，是他想让你看到的一面。但当年，我确实利用了这件事，我原谅不了我自己，也不奢望他原谅我。
如果摧毁星耀的前提是要牺牲启动，你怎么选？干妈，你这话是什么意思？我已经查到宁海广场项目的材料有问题，原本 C25的混凝土，现在变成了 C15，这会导致结构硬度不够，会造成非常严重的工程质量问题。这个是检举信，里面装的是混凝土采购单的证据，只要我们在2次融资会之前把它投入到检举箱里，就会让星耀集团土崩瓦解。但是这个检举信呢，也会将宁海广场实际的负责人祁东拖下水。刚才那个录音，我会找人验证真伪，但是这件事情要怎么选，决策权还是在你。你好，请问安董住在哪个病房？你是？我是他的儿媳。现在是非探视时间，不能打扰病人休息的。哦，我只是想向医生了解一下病人的情况。不好意思，我们医院有规定，病人的隐私是不可以向任何人透露的。你请回吧。来了。时间过得真快啊，不知不觉你都长这么大了。我知道，你从未原谅过我。我对不起你妈妈，对不起她。我自责，很愧疚。对你呀，我都不知道怎么成为一个合格的父亲。我们之间似乎不需要上演这种父子情深的戏。我第一次见到你，12岁，又黑又瘦，长期营养不良啊，看起来好像还不到10岁。我在想啊，你到底是不是我的儿子？修行。
不愧是我儿子，连最心爱的女人都可以背叛。好啊，这个世界什么都抵不过亲情骨肉，更抵不过男人的大好前程。你有没有想过，你了解齐东，是他想让你看到你。人心是很难测的，再亲密的人都有可能背刺你，知道吗？把他投入到检举项目，就会让星耀集团土崩瓦解。但是这个检举信呢，也会将宁海广场实际的负责人祁东拖下水。我已经找人核实过，录音是真的。星耀集团啊，10年来一直秉承着品质、创新、诚信的经营理念，致力于房地产行业的开发。而现如今啊，宁海广场的项目亦是如此。我们呢，将赋予宁海广场项目新的建设概念，所以啊，宁海广场的项目将会是宁海乃至是全国商业地产的升级和蜕变的新标杆。我真诚的希望星耀集团能够携手在座的各位，成为共同的一员。安总你好，我们是宁海市安监局的工作人员。近期接到群众举报，宁海广场项目混凝土强度不达标，存在严重安全隐患。安总，这是什么事啊？安总，水泥问题的披露是否说明星耀集团旗下其他项目也同样存在安全隐患？后续将如何整改？还是说要全部拆除？您的儿子祁东作为该项目负责人，您觉得是否需要承担主要责任？星耀集团用随时会爆雷的宁海广场项目召开融资大会，是融资还是骗局？希望安总能给诸位投资人一个交代。各位媒体朋友啊，不要着急，我希望你们把镜头还有手中的话筒对准安监局的工作人员，因为正是我把他们请过来的。你好，能跟我们说一下详细情况吗？经过我们的暗访调查，复验核算了混凝土强度取值，最终得到的结果是，宁海广场项目混凝土强度达到标准，举报属于诽谤。安总邀请我们来，只是为了澄清此事。朋友们，安总，星耀集团这一路走来，备受社会各界的关注。今天这个小插曲啊，正好让大家正面了解星耀集团的工程质量。星耀集团不怕被质疑，更不怕被人匿名举报。反而啊，我要谢谢这个举报的人呐，是他让我们星耀集团的工程质量
再一次得到验证。在此啊，我有一件事情要向大家宣布，我呢已将个人名下的所有股份转让给了祁东。董事会已经通过了由祁东担任董事长的决议。从今天开始，祁东就是星耀集团的掌舵人。悠悠，你真实身份相见应该是一件喜事儿啊！我怎么在你脸上看不到半点喜色？我是祁东，是可以交付后辈的战友，他却反手捅了我一刀，换你敲得出来吗？我这个儿子从小就这样，别说是你了，就算我这个老子，他也不留半点情面。倒是你呀，让我很意外，你比你爸聪明。不过，你跟你爸都有个弱点，太过感情用事。你看看祁东，比你清楚多了，他早就知道宁海广场的水泥问题是我设下的陷阱，为的就是让你有所行动，从而让你的身份自爆。恐怕不止于此吧。你还想借这个机会试探祁东是否对你真心？如果他阻止我举报，相当于阻止我自爆身份，就等同于背叛我，自然也就没有资格成为仙药的继承人了。的确如此，但祁东没让我失望。他以你为投名状，换得星耀的股份，这个买卖划算。请各位相信，宁海广场项目只是个开端。作为你的叔叔，我要给你上一课。这个世间，所有的事物它都有明码标价，亲情、友情、爱情，甚至是生命。所以啊，你在祁东心中的价码，抵不过他的大好前程。星耀集团将在我的带领之下，扬帆远航，闪耀星辰。5年前你给我下毒，5年后你的计划再次落空，这算什么？因果报应。拖出去。是。这个世间，所有的事物它都有明码标价。你在祁东心中的价码，抵不过他的大好前程。
药集团股价大跌，业内众说纷纭。我们宁海财经已经到了新药集团记者发布会的现场，让我们来一探究竟。听说因为宁海广场投资过大，拖垮新药现金流。传闻新药这次危机是因为您和前董事长安国轩父子内斗，新药现在负债累累。请问这是真的吗？您可以对这件事说明一下吗？今天啊，召开这场新闻记者发布会，主要是要宣布2件事情。第一，星药集团的资金链确实已经断裂，集团的财务数据存在大量的造假问题。第二，星药集团前任董事长安国轩先生涉嫌非法转移资产，借着宁海广场项目的2次融资，募集大量的资金转移海外账户，做空星药。我司已经报警。请问齐总是什么时候发现安国轩转移资产的？为什么现在才选择公开呢？您也牵涉其中吗？安国轩是齐总亲生父亲，您为何要举报他？这跟您私生子的身份有关吗？无论这个人是谁，都必须要为他的所作所为付出代价。我方现在已经将证据提交给警方，是真是假，我相信我们的司法部门会给各位一个非常明确且公平的回答。近日，我市知名企业星药集团爆雷，现任星药董事长祁东召开发布会，承认财务造假，前董事长安国轩因非法转移资金被立案调查。安叔叔，这就是你们俩给我演的一出戏呀！你装病演了一出独角戏，我和友友回敬你一台双簧，很公平。什么时候开始的？不好意思，这些都是安董的药吗？是的。他的用药量都正常吗？安董的用药量都正常。辛苦了。滚吧，确实是抗肿瘤的药，没问题。这是葡萄糖。不愧是我儿子，什么都逃不过你的眼睛。这个世界上本来就没有密不透风的墙，所以你早就知道水泥问题
是我设下的陷阱，故意引悠悠出来，解开他的身份，让我误以为你们决裂，好取得我的信任，对吧？七哥哥，到底是谁？悠悠。安总，七哥哥刚才在门口都听到了。一切按原计划进行。既然安叔叔这么想知道我的身份，那不如由您的亲儿子告诉你，这样我的身份才曝光的更有意义，不是吗？不行，我得去一趟医院看看虚实。林如姐，我就是录音里的第3人。为什么到现在才告诉我？一开始，我是觉得时机不成熟，我担心我们好不容易建立起来的信任就此坍塌。后来我2次想要告诉你，但都被意外打断了。再后来，我发现安国勋在装病，他在酝酿一个更大的阴谋。我担心节外生枝，所以决定先不告诉你。还有吗？我承认，是我贪心了。我想和你有一个正式的约会，我不想错过这份美好。即便我知道，你在知道事情的真相之后，我们的关系会像流星一样消失，但我也想记住它划过天空的那一刻。我理解你。从现在起，这件事情翻篇吧。星耀集团的财务怎么会亏空的这么厉害？这即便是宁海广场项目完成，也填不上这个窟窿啊！集团的财务数据存在大量的造假问题，表面繁荣昌盛，实则千疮百孔，已经到了破产的边缘了。那些亏空的钱都去哪儿了？安国轩的口袋，我调查过，其实他早就在进行资产转移。现在想想，他的阴谋早就已经开启了。他根本就不在乎是我还是高珊珊上位，因为他找的不是一个继承人，只是一个替他扛雷的傀儡罢了。我想，安国轩之所以装病，就是想让我尽早接班，做他的替罪羊。看来安国轩是在借你的手完成宁海广场项目的融资，在暗中将资产转移，捞最后一笔。这么说来，我们得尽快拿到他之前转移资产的证据，在先要暴雷之前，将他绳之以法。安国轩转移资产的时候做得天衣无缝，几乎没有留下什么线索。就算我们提前曝光他，他也能将自己摘得一干二净。所以这次融资是最后，也是唯一的机会。那我能做什么？悠悠，我要你陪我演完这出戏。计划正式启动。好，好啊！你们俩给我演了一出好戏呀！不过你别忘了，他身上流的是我的血，跟我是同一种人。你错了，他和你不一样，因为他从来没有因为利益而牺牲过感情。今天不会，不代表他明天就不会。今天，他为了把我拉下马，不顾父子之情，明天就可以为了别的利益背叛你们的感情。我们之间好像并没有什么父子之情可言。
你当年对我妈做过那种事，落到现在这个下场，也是你应得的。你果然跟你妈一样，都是吃里扒外的东西，捡骨头，捡骨头。我养了你那么多年，你身上流的是我的血，你的命都是我给你的。你敢背叛我？你敢背叛我？你不能背叛我，不能背叛我，不能，不能，不能！当年，你栽赃陷害我爸，金蝉脱壳。现在你躺在这里，再也逃不了了。这才是天道轮回，因果报应。不过你放心，我不会杀你的。我早已不是过去的那个悠悠了。现在的我，更希望你好好活着。我要让所有人知道你的罪行，我要让你亲眼看着自己的帝国坍塌，我要让你活着比死了更痛苦。你为了上位，你可以舍弃爱情、友情，甚至是亲情，下场必定是众叛亲离，一无所有。大姐，大姐，安国轩，现在我们两清了。大仇得报，感觉怎么样？和我想象中的不太一样。哪里不一样？我幻想过无数次大仇得报的场景，却没有一次像今天这样，有落日，有晚风，还有你陪在我身边。你干嘛一直盯着我看啊？我想记住你这一刻的笑容，永远记住。其中，你涉嫌协助安国轩转移资产，请跟我们走一趟，配合调查。怎么回事？虽然你能原谅我当年的事情，但是我没有办法原谅我自己。想要扳倒安国轩唯一的办法，就是我配合他完成最后一次资金转移。我想，这就是我当年的不作为应该要有的代价了。悠悠，一切都结束了，
我希望你可以重新开始你的生活。说不尽的话，看不清的事，躲不掉。爱一头喧闹，幸福的转角找不到。太多复杂都得过且过。假如一切重来过，或许是种解脱。坚持这份爱，但更多的是受不了。我又何必去反复的彼此打扰？时间冷却，好像在附和。或许你我都放不开拥抱，都想为爱停留。多荒唐，太多难料，悄然的东西毫无解药。谁的付出甘愿忘掉？落泪无处可逃，多不安，再多不甘，谁最后选择在手上？谁能把这等待爱案件的最终答案。你呀，还是跟小时候一样，一遇到一些事儿吧，就把自己关起来。还好今天干妈来看你，你还能跟妈出来走走。这次是他看错了，启东是个好孩子，他为了帮你扳倒关学轩，不惜入狱的代价。可是，他就非要走到这一步。他要是想用自己的方式偿还你，不管过程怎样，我们摧毁星耀的目标已经完成了。你不能反而把自己困住了。你现在啊，有什么想做的吗？我当时就是王牌。这个光吃不就好吗？你好，我找邮政。你是他什么人？我是他女儿。哦，邮政站在那儿呢。爸，
谁都不能阻止我种玫瑰，不能！你看，我给你带什么了？这不是我的紫玫瑰，我要自己种。好，你挖的坑太浅了，种不出玫瑰的。我帮你，来。我有很多玫瑰的种子，我陪你一起种好吗？好，我们一起种好多的紫玫瑰，好不好？不啊！你手被玫瑰刺伤了吗？那你要做爱情之神吗？染红玫瑰？你也想成为爱情之神吗？染红玫瑰？我不喜欢紫玫瑰。爸，你认识我？我知道你不喜欢紫玫瑰，但你跟他们不一样，你愿意陪我种玫瑰，所以你能不能帮我一个忙啊？很多年前，我在向阳花圃存了很多紫色玫瑰的种子，你帮我取回来好不好？好不好？好，你告诉我怎么取。那些种子，放在仓库的储箱里，密码是，我女儿的生日。不要告诉别人啊！嘘。你好，哎，我想找一下向阳花圃的老板。我就是，你什么事儿？啊，我想取寄存在这里的紫玫瑰种子。存多久了？15年。在那儿。啊，谢谢。有真，你为什么不接我电话？我一直找不到你，想你想得发狂，我只能不断给你写信。有真，你说我是你生命中那朵解语花，热情、明媚、善解人意，所以我把你最爱的紫玫瑰纹在了脚踝上，它就是我们相爱的印记。你终于认清自己的心了。什么时候我们才能光明正大的在一起？为什么？你明明承认了对我的感情，就要跟我分手？我不接受。有件事，我必须当面跟你说。秋千公园，不见不散。秋千公园，我是去找过齐兰，
可是害死的人不是我，是你。我的玫瑰呢？你们把我玫瑰怎么了？把我玫瑰还给我，不然我儿子都给你了。爸爸，你在干嘛呀？我走了，一会儿别再来找我了。很多年前，我在向阳花圃存了很多紫色玫瑰的种子。我是去找过辛巴，可是害死的人不是我，是你。帮我选个领案吧。花之下藏刺，看来我们是越来越快了。除了你，没有人上得了。你今天就在家等我凯旋。电脑密码0721。
的酒水有人包啦！太好了！只要他每一次听到这首曲子，他都会想起你陪他度过的整个夏天。我们相信星星，穿越了数万亿光年，才终于机会相见。只可惜，流星总是转瞬即逝。不凡，我在密室，我什么都知道了。原来我和他15年前就认识了，可我却一直都没有认出他来。我一直以为是我救下了那个小男孩，可我没想到是他一直在守护我，还一次又一次的救了我。你说他怎么那么傻？为我做了那么多，却一个字都不肯说，还任由我误会他，利用他。东哥说过，他做这一切都是值得的，即使15年的守候，换来只是和你短暂的相爱，他也心甘情愿。东哥的母亲并没有为了上位不择手段，是安国轩强奸了他，并且为了掩盖他的那些罪行，故意去散播谣言。
他母亲的死，是不是也和安国轩有关？他母亲患有乳腺癌，3期。但真正杀死他母亲的不是癌症，而是安国轩。东哥从小跟母亲相依为命，虽然日子过得清贫吧，但却简单快乐。妈妈，你去休息吧，我来搬。东哥母亲身体一直不太好，在他12岁那年，被查出了乳腺癌。东哥不得已去找安国轩，希望安国轩能出医药费救他母亲。但是东哥拿着医药费回到家的时候，他却愤怒地喊着让东哥把钱还回去，并让东哥永远不要和安国轩扯上关系。没想到，安国轩为了让东哥回到安家，暗中使用肮脏手段，故意延误治疗最佳时机，这才导致东哥的母亲不治身亡。我记得那天也是一样，阳光很好，可是那个小男孩却往海水深处走去。不过，我却连他的名字都没问过。再后来，发生太多的事情了，渐渐的，我连他的样子都不记得了，也不知道他现在过得好不好。他现在一定过得很好。启东，原来是你，我一定要让你好好的。还记得这个八音盒吗？我摔碎了它，你修好了它，就像15年前。我的人生因为家庭变故而支离破碎，是你一直在努力拼凑破碎的我，才让我没有堕入深渊，被仇恨蒙蔽双眼。你怎么什么都不告诉我？启东，我在的时候，你跟我说过什么？你说你不要下辈子，你就要这辈子。所
所以这一次换我来守护你。